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四姐。今天是11月的3号了。我来海南，已经几天了。这几天呢，这个家里收拾收拾，然后帮网友看房子。这也是我比较开心的事儿。有很多网友私信我，想在这个小区租房子，想和四姐做邻居，非常感谢大家的信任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也约了几个房东去看几个1室1厅的和2室1厅的房子。另外啊，我说一下这个位置在海南儋州滨海新区海花岛1号岛对面。小区的环境非常的优美，对面就是大海，有沙滩，椰子树。在我前期的视频当中都有展示。今天呢，重点是帮网友去看房子。这个网友啊，非常迫切，已经买了5号的飞机票，所以四姐今天啥也不干，专程去看看房子。好了，我们出发吧。进门是一个开放式的厨房，锅碗瓢盆准备的非常齐全，来了都可以开火做饭。进来是餐桌，一个大的客厅，电视机，洗衣机，生活用品应有尽有。然后我们去看一下主卧和卫生间，这是一个干湿分离的卫生间。这边就是一个主卧了，窗外正对中庭，风景也非常好。喜欢这个房子的朋友可以私信我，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、评论、转发、点赞。